定期的讨论。啊，今天特别的议题也关系到如何筹备这个单证 PI 的这个补选。啊，据我所知，10月1号呢，我们的选委会才决定什么时候投票，什么时候提名，所以呢，一切要等到10月1号之后呢，才能够正式的那么敲板定案。那我们也决定会在10月初呢，将会有一个特别的会议，宁波镇的高层，我们3个成员党的党魁呢，都会呢，出席。那么这个时间呢，就看10月1号选委会的这个通知，然后呢，我们准备就绪。这一次我希望呢，我们各成员党都能够做最充分的准备，来应付这一场的